今天很幸运啊，看到了日照金山。那场冰雹没有白挨。没电了，也没有信号了，整个峡谷都没有电了。今天晚上2点下雨，下到明天早上的10点，最低温度是3度。我把这个柴暖打开了，不开今天晚上得冻死我俩。大鸡已经安逸的睡下了，我也要休息了。哎呀，晚安。外边又下大了，叮铃咣啷的响，我被这个雨声吵醒了。这天气预报也太准了吧！1点20，我听见外边下雨了。哇！早晨起来风和日丽。今天我起了个大早，因为我要离开景区啦。今天是我在坡陇原始森林待的第3天，我要出发了。下面我来对这个景区做一个总结。这个景区呢，是藏在昆仑山中的一片世外桃源，还是非常漂亮的。但是建议大家不要5月份来，因为这边是一个雨季，里面的打卡点呢根本没法攀爬，已经关闭了。还有一条木栈道也是关闭的状态，只能从旁边的小坡，一个土坡上爬上去。那个土坡呢非常难爬，如果不喜欢运动的朋友，不建议来，挺累的。35块钱的票价呢，还是没少，1分没少。而且区间车呢8块钱，也有点贵。3公里的路程，区间车是8块钱。景区外面有一个住宿，那个住宿1晚上是288块钱，淡季呢也是288，有点贵。如果大家喜欢这种原始森林的话，可以来昆仑山来体验一下这个昆仑山里的世外桃源。夏天来还是非常不错的，最热的时候来可以来避暑。里面呢森林确实挺美的，挺漂亮的，飞个无人机在里边避暑啊，聚个会聚个餐挺好的。但是建议大家不要5月或者是6月出来，不太划算。像这样的原始森林你们喜欢吗？下期给大家介绍一个219国道旁的驿站，心脏驿站。